今天晚上整个都是在做梦。有时候这一关一关真的很漫长很辛苦，可是又觉得这一切应该都会撑过去。这一次我们来到北京，北京正在下着大雨，然后我们非常担心这个舞台可不可以顺利建造完毕。曾经我也以为雨会一直下，下到今天，下到明天，下到永远。就算这么接近了五月天在鸟巢日子，我依然觉得这不会是真的。一直到了北京醒过来的第一个清晨，我看到太阳笑了，天空晴了。我知道世界上还是有人站在我们这一边，不只是上天，而是你们。雨停了，让我们一起看到彩虹吧。献给所有陪着五月天一起倔强过13年到今天的大家。世界不一样，那就让我不一样。城市对我来说，决定不放下一站，是不是天堂就是失望，不能绝望。我和我骄傲的倔强，我在风中大声歌唱，再一次为自己疯狂，就这一次我和我的倔强。我在风中大声歌唱着。
手绝对不放下一站，是不是天堂就算失望不能绝望。